好，这但若是风台伫个家己电力是带来真侪损害，亲像布袋的新闻这个所在呢，是有正百户的主体，这厝顶拢互风台甲渗歹去。若是3楼的厝变做是2楼，这雨水嘛直接安尼泼入来到厝内底。居民除了是希望这电赶紧来以外，嘛希望政府会当到救灾。原本3楼的厝，互风台渗甲变2楼，厝主想要请人处理，无电阁找无工，只会当看到家己的3楼甲厝顶落伫咧巷仔口。当地里长就讲，除了有规站废弃的厝以外，因遮阁有正百户的厝顶都互风吹甲歹去。受伤多咧喏，三楼变2楼，对啊，需要支援啊。看政府有法度紧甲阮处理无？甲阮支援的啦。啊，阮这吼，阮即阵真正逐个咧真艰苦啦。阮先生拄来遮咧困，尾啊风，听到风足大声，伊走去到转大厦，个规个听的。社区外口拢是要拼条的家具，1楼室内涂骹抑阁澹澹。社区的民众表示，厝顶无去了后，若是拄着落雨，雨水就会顶面一直渗入来，无电嘛无法度抽水，只会当家己来耗水，真侪家具电器嘛安尼来害去。这里下雨是不是那个地呀、裂开啊，下面都漏水下去啊，整个船都湿掉了。刚才要抬出去外面放。不水啊，不规暝。阮小姐今仔半工吼请假倒来，落2空水卡漏掉。台电表示，初到暗时10点的时阵，布袋新闻变电所恢复供电。目前家己县阁有23000户停电，会赶紧来修理复电。社会局嘛讲，而且各通电公所来清查民众主体因为风台受损的状况，协助民众申请相关的救助。记者林慧婷，家己报道。